干嘛去啊？你怎么还没走？想给你尝点好东西啊。什么好东西啊？可上劲儿了。毒品啊？应该是摇头丸。你刚办完那案子，王明是不是就卖的那把？嗯，昨天你怎么没报警啊？我好歹跟人喝了半天酒，哪好意思就报警？再说我也不确定那是什么。没吃着，很遗憾是不是？不过韩律师看见了。没事，我不玩，我不。哎，不用，我你试试嘛。哎，你跟我我真的没事，真的没事。放开我！真的，你试一下，试一下。哎，韩律师。大概是听明白怎么回事了，但是咱们还是不知道韩律师到底动手打的是谁啊？是那姓樊的，还是那什么阿乌啊？和你室友一起喝酒的那2个人，有一个叫樊以沫，是我们所一个重要客户老总的儿子，主任让我陪他接受了询问。一来二去，这里头的事儿大概弄明白了。被韩律师打的那个阿乌，真名叫什么？李良，跟姓樊的富二代什么关系？夜店认识的，不是很熟，就是喝过2次酒。是买过几包摇头丸吧？喝酒，就是喝酒。他们昨天晚上都是临时约的，而且都不是一起走的。他不知道那个部分，你知道吗？连听带猜，知道个大概吧。昨天晚上11点半，樊以沫就离开了。李良离开的时候大概将近12点，然后你们韩律师就追出来，在咖啡厅以西100米的地方截住了李良，问他是否在店里试图兜售毒品。估计李良否认了，韩律师要报警。李良上前攻击他，拉扯之间绊了一个跟头，后脑勺磕在了门口的台阶上，当场就昏迷了。韩律师打了120，又报了警。李良被送去了医院，韩律师就留在了向阳支队。伤得重吗？枕骨碎裂，做了一个开颅手术，命是保住了，但一直昏迷，估计也就醒不了了吧。韩律师是遇到一个毒贩袭击他才还的手，他摔倒不管是韩律师推的还是自己撞的，总归都是正当防卫。人家不一定是毒贩哦。毛毛看到他带了一包类似摇头丸的东西。公安在他身上什么都没搜到，你那个室友是在哪儿看见的？门口啊。那个地方好像没有监控吧？那他们动手的地方，真不凑巧，也没有监控。但这些都不是我找你来要说的重点。这里边有邝北平什么事儿啊？邝北平似乎格外的关注这件事儿。今天他回所里的时候，在邝北平的车上看见坐着一个人，左手手背上有大面积的烫伤疤痕。袁培旭，薛东不是搞差了吧？让他俩坐不住的，恐怕是咱们在调查资金流向的事儿吧？青港有很多毒贩吗？我明白你的意思。也可能是我对毒品和毒品的关联词太过敏感了。这样，你跟唐初做完询问之后，如果没有什么特别的情况，咱们还是要继续把资金流向的事情查清楚。至于韩律师那边是不是正当防卫，就算没有视频，公安这边也会想办法查明事实，咱们也帮不上什么忙。完了，现在网上到处都传开了。知名律所合伙人无故将人打至昏迷，疑似毒瘾发作。知情人爆料，韩斌律师为何有恃无恐？原来背后是法学世家撑腰。小伙嫌女友深夜买醉，竟被酒吧老板施暴。这届网友不干了，甭管你韩律师背后是谁，都大不过法律。25岁男青年秒变植物人，知名律师秒变暴徒，细数律师韩某的7宗罪，坑你钱要你命，这都什么东西啊？那个人的朋友。现在这网络环境啊，你们那还没接受询问呢，这造谣的就先来了。
虽然队形不大整齐，但是开炮的方向是高度一致，这有点奇怪吧？那要是等公安的调查结果出来了，发一个官方的案情通告，是不是就可以打这些造谣者的脸了？你想的太简单了吧？案情通告里要是韩律师真有问题，那就骂对了；要是最后韩律师被判定是正当防卫，那就是法律世家真是不一般啊，真能只手遮天啊！他们怎么连公安的调查结果都不相信啊？现在点开任何一条链接，下边都排队在骂。可你们谁见过新闻事件反转后下边排队道歉的？这有点奇怪，但是没道理呀。韩律师对邝北平也构不成什么威胁，没必要这个时候来黑他呀。这明明是件连你带咱们所可以一并往里卷的事儿，竟然没提你。看来是这些媒体精神领悟的不够透彻。你看没看？现在网上有，看过了。这才半天时间，显然是有人在带节奏、助推舆论，而且是冲咱们所来的。也不能这么说。我看了半天啊，我发现没有几篇提到咱们所的名字，关键是没有一篇提到乔少廷的名字。以他的光辉形象，稍加渲染咱们所就是贼窝。为什么没提？你看，你也觉得奇怪吧？你说手拿个燃烧瓶，前面就是油库，他不点，他会要往身后的这个水泥地上扔。是有人在试图保护咱们所和乔律？我也不知道这件事情的幕后推手为什么这么针对韩律师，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，他一定不想引起少廷的注意。你别担心，我也得做笔录，我和堂姐一起进去。哎，来了。这位是堂姐唐初，昨天晚上我们俩是一块儿的。你好，你好，唐女士，这麻烦你跑一趟啊，不要有顾虑，我们就想多了解下情况啊。韩律师怎么样了？案件正在调查，我什么都不能说，这个你懂。而且这个案子承办警员也不是我。那劳您大驾，为了别人的案子出来接我们，真是太荣幸了。那你是想多了，我是来接他们的。哦，哟，乔律师，法官啊，哎呀，你可以啊，辛苦辛苦，哎呀，真是非常感谢你这么支持我们的案子啊！不管怎么说，你的大力配合，我记在心里边了。不用气，正好我有事儿，你得帮我。喝了一会儿，大概在8点多，我看到肖真和王某就去找。不等堂姐了吗？事情处理完了，各干各的呀。怎么的？难道还要在向阳支队门口吻别啊？真是活该人家跟你离婚，一点都不照顾别人感受。那韩律师的事儿，咱们也不管了。干嘛加个“也”字啊？公安能做的事儿也轮不着咱们管啊。我听说现在事情最关键的在于，这个李良到底是不是从事贩毒的犯罪分子？如果是，这韩律师呢，往不好了说，那是正当防卫；往好了说，甚至是见义勇为。你这一直在外边等我们，都是听谁说的了？咱俩不是说好共进退了吗？你和那个卢法官，是不是有什么龌龊瞒着我？事儿是有瞒着你的事儿，但不龌龊。这李良有前科吗？人家已经刑满释放，重新做人了。你不能说靠着翻旧账就认定人家还在贩毒吧？他身上有搜出毒品吗？没有。
那他有给樊以沫提供什么毒品吗？这个不好说，就算提供了，樊以沫也不会承认的呀。现在很难再找到证据。那他身上毛毛看见的那包摇头丸去哪了？总不会是韩律师抢来吃了吧？你记不记得毛毛说，李良从卫生间出来之后，看到他们在吧台说话，然后马上又退回到卫生间了。我怀疑啊，他是察觉到情况不妙，所以呢，把那一包东西又扔进了马桶。那可以对他进行毒检呀，抽血，还有头发。不是说头发可以检测出半年甚至更长时间他是否吸过毒吗？你能想到的公安都能想到。这个樊以沫，你看能不能让薛东来牵个线？咱们可以跟他谈。他不敢吧？那是京复所重要客户老总的儿子，不管你去还是我去，邝雨萍知道了怎么办？薛东死定了。哦，那这个代价也不是不能接受。除非能够做通薛东的工作，但见面不由我俩去。你不去，我不去，你让谁去啊？樊以沫现在被禁足了，如果我把这姑娘带进去，很有可能被樊总发现。你确定这个女孩是谁？不会传到主任的耳朵里吗？不确定。但如果就是邝北平操纵了明月阁这案子的投诉，极有可能他已经知道李彩霞是谁了。李彩霞是谁？就是毛毛。好吧，我不管毛毛是谁，我就知道这件事情弄砸了，很有可能会搞死我。肖律师是你找来的吧？肖律师本人呢，没否认，张正已经承认了，现在就剩下你还在我这装可爱了。张正拿我当枪使，去打击邝北平，那是因为他不想把自己跟德智所都牵扯进来。他既有利益目标，也算是存在生存困境。但你不一样啊，你完全可以不管的呀。我为了利益啊。万一你们赢了呢？金复所能握你手里啊？大客户能认你吗？邝北平的社会资源你能接手吗？还是说另外2个合伙人你能搞定？你就踏踏实实在那儿当头马，不挺好的吗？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为什么要帮我？我就是看不惯邝北平的做派，我想出头，有他压着我就出不了头。除了这个没有了。别把我想的那么高尚，我就是个利己主义者，行吗？烦死了！我猜你大概是特别的感激我当时找到了涮肉调料，是吧？啊，你说的是当年宿舍那回事吧？那感谢你找到调料的不应该是我呀，我吃什么都可以呀。你别说，你当时找回来的调料还真的挺全的。你呀，就是徒有其表。想当个坏人不容易。我知道这事儿有多大的风险，相信我，你冒的险是值得的。你是更认可我这个兄弟是吗？那我告诉你，张正也挺不容易的。他想要竞选律协的会长有什么错吗？就像我想要当京复的主任一样。可是到了您这儿就不一样了，我算是落着好了，您把人家暴啐了一顿。你别忘了，6年前帮你扳倒邝北平的是他，现在帮你找到帮你的人还是他。走了，毛毛，别让那个流氓欺负了啊！放心吧，走吧。我没摸他手，从头到尾，我连一句暧昧的话我可都没说过。
我也相信你什么都没做，但是现在人家一口咬定你们昨晚喝酒的时候有肢体骚扰，你应该去澄清一下。如果你觉得不方便，我就跟韩总商量。哎别，这事儿可别让我爹地知道，因为李良的事儿，已经骂了我半天了。哎，不是，这女孩到底想干啥？要钱啊？不像是。以我的经验，经历了昨天晚的事情，经历了今天的公安问询，他整个人是一个受惊吓的状态。好歹你是当事人之一，你应该去跟他聊聊，舒缓一下他的情绪，基本上就能解决问题。真的？既然你确定自己什么都没做，既然他不是真的要讹钱，这事儿纯粹就是情绪的问题。解决了情绪，就解决了问题。放下你的身高，放下你的姿态，低下头，安抚情绪，记住了。我们让毛毛和樊以沫聊，到底想了解什么呢？咱不妨把昨天晚上的情况分为3个阶段。李良在进咖啡厅之前，他们3个人一起在咖啡厅喝酒，以及直到毛毛离开之后。毛毛呢，给我们讲述的第2个阶段，第3个阶段恐怕只有韩律师才知道。我们现有可能了解到的，就只有第1个阶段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有可能知道第1个阶段发生了什么，但是想要证实李良贩毒行径的线索，这个恐怕几率还是低了点。希望渺茫啊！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，其实你不想管这个事情，去找薛律师，其实是照顾我的感受呢？咱们俩是一条船上的，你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，看看怎么样？你的演技我是不指望，但是 cosplay 应该 hold 得住。我要让你看看什么叫金港马龙白兰度。Action。你好，金港银行信贷监管，麻烦问一下，你们的财务在吗？据他们那财务所说啊，应该是邝伟平叫着他的司机带着现金去平账的。当然了，这事儿啊也无证可查，只能是一个合理推测。但是我更奇怪的是啊，他们怎么那么快会知道我们也在跟进那笔资金的流向啊？他既然这么着急的要把这个窟窿补上，有哪说明问题啊？严培旭把那笔钱提出来，肯定是有什么见不得光的用处。哎，毛毛跟樊以沫聊什么呢？你听了那么长时间，你要不要听？我没你那左右互搏的功夫。听下这段。他说他在北京后吃饭呢，我就去那儿找的他。到的时候他都吃完出来了，他就说等他拿包烟就走，然后我俩就开车走了。那个饭店啊，死贵死贵的，而且还难吃。行，我明白。这李良不是说了吗？拿包烟。你说这李良会不会把车留在那个饭店的停车场啊？应该不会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公安肯定会知道啊。而且李良手上呢，肯定是有车钥匙的呀。万一那辆车没有登记在李良名下呢？再说只有车钥匙，你让公安怎么查？公安也询问了樊以沫。刚才你也听了，樊以沫很可能不知道他之前是开了车的。如果说啊，李良呢是个小毒贩，那么他肯定会有老大。极有可能现在他们已经找到那台车，并且开走了。那你待会儿要不要受累陪我去证实一下？那麻烦你受累，陪我把这吃完。好嘞。太饿了。快点，快点啊！什么？我记得你抽烟身上带着呢吗？抽完了。
主任，您真是太累了。不光是今天，这么些年也没见您像这周这么忙。当舆论都指向一边的时候，公众对案情的预设立场就会明显倾斜。公安不会受这种影响，但舆情是不能忽视的。剩下的只能是盼着调查重心在韩冰身上的情况下，对另一边能有缓解效果。这我不太懂，但主任的办法一定是高的。高不高不一定，得罪人是一定的。主任，我就是一开车的，有句不当讲的，您对那严老爷子真是仁至义尽。当然我知道，您是全京港最罩得住那个，我就是有点担心。对，你小子别看读书少，也许人越单纯，直觉可能就越准吧。那个被抓进去的韩冰，确实算半个法律世家子弟。我听说了，他们家那老头可比您差远了。韩冰曾经跟我说过，我遇到问题了，而这个问题可能无法解决。囚徒。哎，薛东当初答应你什么好处啊？好像是什么隐秘合伙人之类的吧，我也没仔细听。这待遇都没落实，你在我这就倒戈了。这薛东是真瞎啊！反正呢，他瞎不瞎我是不知道，我就是觉得挺有趣的。要不然你说我这个小律师怎么能加入你们各位大佬的神仙局呢？现在除了也把你纳入为眼中钉的邝北平，这个局里头其他的大佬基本都是泥菩萨。但不管怎么说，我觉得你啊，挺意志的，你有异乎常人的胆识和自主性。这算是夸我吗？没什么，就是让我想起了几年前我在法院中心遇到的一个实习的小姑娘，也不知道现在怎么样。人家过得怎么样，不需要你操心。好了，切换好了，咱们接着找吧。哎，啊，现在是高峰期。那你在这歇会儿，我先去想想办法。我这辈子有过不少后悔事儿，因为贪心，因为自负，或者干脆就是缺德。老严对我有恩，该报有报。更重要的是，就在现在，在我发现自己回不了头的时候，我竟然不觉得后悔。您关照过的人太多了，这天底下本就是强者说了算，绝没有您拔不掉的刺儿。您要是还不想回去，要不我开车，您看看找个茶楼或者什么地方。不必，去买一盒好点的烟吧。哎，小孟，记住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哇，你找到了，这是啥呀？哎，这牌照有问题啊！这防拆螺丝一拆就下来了，而且这上面还没有港字标。这牌照莫不是假的吧？乔律师，乔律师，轿车你在不在行？是不是这台车还不确定呢？就是这台车，我刚才已经去问过保安小哥了，他查了监控和入场时间，这辆车从昨天晚上停到了现在。你直接说不好吗？我在这折腾半天。某些人说什么餐馆傻贵之类的废话，还有脸说我了。
就算咱们能确定是这台车，那咱们应该先打电话报警吧。且不说咱们打不开这车，就算能打开，咱们也不能干扰公安取证啊！你别瞎碰。好，那我去给肖闯打电话。我把地址发你了啊，你赶紧过来。好嘞。哦，我以为你不在行呢。不是我，我没动。我是追的，你看着车。不是你追他干嘛？车就是他解锁的，他肯定和李良他们是一伙的。拿着。哎呦，我真是。你走就许我走，你哪来那么多废话？而且我一女的，你大老爷们儿，我跟着你，你怕什么？想清楚了，刀就架脖子上了。你不搞清楚谁在威胁谁，我再往前1厘米，你就是3到10年大狱；2厘米你就是10年起刑。要是再扎深点儿，搞不好的话呢，我会在那头等你。你什么人啊你？啊？别慌啊！不像这人，听着也不像大哥呀。干什么呢？别跟着我！让开！别追了！你怎么样啊？啊？我刚才有点感觉到害怕了。刀架脖子上，搁谁都害怕。我很少感觉到害怕的。我现在比你还害怕呢。我看看，没事吧？没事就好。我第一次感觉到刀这么凉。知道害怕是好事儿。以后再遇到这样的情况，别瞎逞能。行，一会儿你让他们都做好东西，然后带回局里啊。好，知道了。我妹呢？他说他有事儿，录完笔录他就走了。那你怎么还在这儿？
车里头有没有发现能够证明李良的？非礼勿言。乔律师，别总让我提醒你。就刚才在巷子里头，那个持刀威胁你妹妹那个人，大概就30多岁，然后穿了一个花衬，就是这样。我妹比你靠谱。总之呢，还是得谢谢你。这辆车是很关键的物证，我们一直在找它。没事。你等等。他这个人我知道，这事儿怪不得你。只是我想告诉你，他有无痛症，一种遗传的感觉自律神经障碍。因为他感觉不到疼，也就不知道什么是害怕。所以拜托，以后类似这样的情况，千万别让他一个人来冒险。我明白了，不会再有下一次。哎，这事你别告诉他啊，要不又该说我干涉他了。小吕，虽然他不怎么叫我哥，但是我就这一个妹。杀人不过头点地，死刑我都认了，怎么？你们天天过来这样遛我，还不如去保一下小雷呢。他的事儿咱们回头再聊，先聊聊你吧。就算我杀了10个人，有什么不敢承认的？啊？给你发活的那个人是谁啊？姓张的，我说过很多遍了。他具体叫什么名字我真的不知道。我们都是靠行动，然后走现金。你知道他住哪儿吗？不知道。联系方式呢？你觉得这种事情，电话里合适吗？你们见面也得打电话约一下吧？你当自己是城市猎人呢？你说什么？你不可能不知道他的联系方式。我手机不是在你们那儿吗？你们可以去查呀。公安机关呢，从你那儿一共起获了6部手机，而且怀疑还有手机是被你丢弃或者销毁掉的。所以啊，我劝你给咱们大伙儿都省点事儿，趁早坦白了得了。二法官，我说的都是真的，我跟老张球关系都没有。他给我们揽活，我交账，然后钱平分，我走我的，他走他的。如果我知道他的事儿，我肯定向你们坦白，因为我临死的时候有个垫背的多好，是不是？但你老婆可不是这么说。什么老婆？你们在你老婆的夜总会交接讨债酬金，顺便把钱洗干净，一举两得，对吧？不可能！你们俩相信那个臭娘们说的话？他可不只说了这些，而且我们根据他说的情况，也查到了相应的证据。你每个月交接的时间、方式和数额，我们现在都已经掌握了。协助公安机关找到你的上家呢，这也算是一种立功表现，是吧？当然这不是最重要的。如果找到你上家，那你们整个犯罪行为的分工就能够完整的链接在一起了。根据你爱人沈荣的供述，他的行为已经很接近是你的共犯了。这么跟你说吧，其实你的上家是谁，我们已经知道了。今天过来就是想给你个机会。
老婆真的坦白了？二位法官，我隐瞒是因为我不想牵连我老婆。男人一人做事一人当，我做的。干非法催收的啊，按规矩就是半批。你这倒好，3成，比放高利贷能稍微多一点啊。但是这有点太不符合规矩了吧？他每次购买都是从国外的庄家那里去买，3成2成都有，都是花钱买。除掉成本以外，剩下就是我俩，就给我3成，这都是他说的，我怎么相信他的话？你先别着急啊，他那个联系方式你有吧？没有，我没有，每次都是他的手下来找我。你别那么急，你把前面的按程序和格式都补上。王博，最高人民法院刑事审判庭指派鲁南法官和我方院法官，就你和雷小坤涉嫌故意杀人一案的死刑复核，对你依法进行讯问。你对我们的身份有异议吗？没有。是否申请回避？不申请。你是否自愿向司法机关提供为你介绍非法清收业务人的基本信息？愿意。他的姓名。宗飞。别动啊，我给你拍一个。来，少廷啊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。不用。薛东说你手上有段录音啊，而且这段录音很有可能涉及到邹亮和一个身居高位者的违法往来。少廷，这事儿得慢慢谈。怎么了？你真当人家是无知少女呢？都是跑江湖的，直来直去呗。录音在哪儿？金条在哪儿？我没法帮你找金条。你说你有证书，那你也要提供相关的票据，以及证明这一部分财产，你确实交付给了邹亮。在确立了权属关系之后，我们再来谈这东西在哪儿的问题。今天我来找你拿的东西，跟金条不金条的没有任何关联。合着你闹了半天，就是空手来问我要东西？怎么？邹亮的东西是东西，我的东西就不是东西，是吗？如果你需要对价支付的话，我可以想办法按照那些金条的市值把钱付给你。我要的不是钱，我说了是见证了生命中一段美好回忆。邹亮死了那么长时间了，你既没有去他的家里闹，你也没有向任何司法机关提出民事诉求，偏偏等到薛登出现之后，你想起了要见证这件事情。欺负人是吧？行，那我就不给了，怎么着吧？我告诉你啊，等我拿到这段录音，一旦发现这里面的谈话内容涉及到违法犯罪，我肯定要交给公安机关的。如果今天你不把录音交出来，我只能告诉公安机关你手上有这个录音，而且拒绝交出。到那个时候，公安机关会依法传唤，让你调取物证。好好想想，你怎么去解释你跟邹亮的关系？还有，探店网红跟已婚男性，你会掉粉的。就算我把录音交给你，你不是一样要交给警察？我可以跟他们说我是在其他地方弄到的呀，我也可以说是在邹亮家里找到的，或者是说邹亮在生前就交给我了。只要录音内容是真实的，那就不影响证据效力。把录音交给他吧。这段录音里面的谈话内容真的有可能跟邹亮的死因有直接关系。至于那些金条，我继续帮你找。如果实在找不到，我个人想办法补给你。有那个录音，真的能查出来2个是怎么死的？应该能。
那你们好好找找。我没有这个东西。但是真的有那个录音，亮哥亲口跟我说的，也给我看了那支录音笔。我的意思是，他没有交给我，但那个录音确实存在。跟你说多少遍了，事办完之前别给我打电话。怎么说我们也是发小，是吧？再说，是我在帮你办。说你帮我啊！我要的东西呢？2礼拜了，快了，就这几天，到时候再给你个惊喜。如果我听过，甚至觉得那个录音跟亮哥的词有直接的关系，我早就去找警察了。还有，大律师，我没有那么在乎掉不掉粉。你在这儿等我吧。老马不是你师傅吗？带我也见见呗。总得给老前辈留点面子呀！啊，好吧。您这不会是特意跑到金港来请我喝茶的吧？说起来真是巧啊！昨天我刚放下电话，我那边单子就出状况了，担保公司金港，巧不巧？金港哪家担保公司啊？需要我帮忙吗？不用不用，我那都是小事儿。哎，你那边提讯进行的怎么样？我听说金港出了个大案子，有2个小混混为了讨账，把人给关在笼子里，踹水里去了。有这事吗？师傅，你应该知道的。知道知道。哎呀，这离开院里好几年了，还是这习惯。你不说，我不问了啊。很谨慎。我要是中支管理局的，我现在就跟小子分房。不说这些了，你今天要没有什么安排，喝完茶咱们找个地方吃饭。哎呀，您别说，我今儿啊还真有点事儿。再说了，我出差也不能喝酒啊，这话还是您教我的。人走茶凉啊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啊，你小子也学得这么跟我说话了。从我知道金港的担保公司从不接受私企反担保开始。陆南，我大老远的跑来，紧赶慢赶的都是为你好。有人跟我反映，说你们办案人员手伸得太长了。我早就跟你讲过，在咱们法律圈，你不知道哪块云彩下雨。要是真招惹了不该招惹的人，什么后果？谁找的您？您让他自己来找我。师傅，我堵您的嘴啊，才是为您好。要不然等您把话都拖出来，我可能就只能办你了。踏踏实实挣钱，该买房买房，该买车买车，这不香吗？哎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还有事儿。回北京啊，回北京陪您喝酒。这么快，老马一定很不开心。能全身而退，他就偷着乐吧。哎，说向阳支队找到李良的车了，而且从车内起获了300多粒摇头丸和大量现金。老马好办啊，但是这事儿可能还不算完。
会有人盯上你？那这人可算踢铁饼上了。输赢还不好说，不过就算这把牌我跑不了，好歹先把炸弹给扔了。走吧。真是不好意思啊，给你们添麻烦了。没事。我当时真是慌了。那个受伤那人现在住哪个医院啊？我不行，哪天我去看看他去。你这属于见义勇为。哎呀，不过要我说啊，韩律师，以后得策略点儿。你像这种事儿，你就直接报警。虽说咱都大老爷们儿吧，但你没经过专业训练，万一有个什么闪失，多不值得。我这不也第一次碰上吗？真慌了。行，那我就不送你了。哎，谢谢啊。好。这是乔律师被投诉的听证材料，包括我写的一些申辩意见，你看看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。如果有可能，作为米耶格的代理律师，你也出一下你的意见，弄完之后送去律协吧。好，知道了。这个里边怎么还有你的监管问题？乔律师当时被拘留调查，案子本来就是我派给你的。要真是他出来之后还私下传送对方代理人，我肯定有监管不力的责任。那我的材料怎么写？就按你正常代理行为做陈述就好。你是无名小卒，怎么写不重要。一个领导，一个案外同事承担了责任，我这个代理律师反倒没事。责任这东西，你下次再争取吧。可算是出来了，给我担心坏了，受委屈了啊。韩律师，韩律师回来了。韩律师回来了。韩律师好。好。哎。肖律师，等我一会儿啊。韩律师，我都听说了，谢谢。哎呦，您别这么说，主要还是乔律师。我知道乔律师也有参与，可他恐怕也是看在你的面子上，人情我领了。肖律师以后再到我店里，不许花钱。公安呢，虽然把事实查清了，网上确实还有很多人在骂，你也别太往心里去。勒庞的书我也看过，少上网就是。忙你的吧。好嘞。宗飞，什么人？是我们海港辖区的吗？那我不清楚，但邹亮的案子总归你们管吧？没错，那案子是归我们队查。哎，你们有认真查吗？难公道安和法院是一样的，都是在职权和管辖范围内进行。需要我们出司法建议书吗？啊？你知道的，在我们审理案件的时候，如果遇到影响案件复核但又不属于我们法院管辖的问题时候，我们可以依据司法建议权向有关机构出具司法建议书。没必要搞那么麻烦吧？宗飞是吧？我去跟领导反映啊，保证啊。哎，你哎，小赵，找我是吧？对。这有点太敷衍了吧？他压根没让咱们掌握宗飞什么情况。人家有纪律，就不算是敷衍。你好，交一下材料。怎么，还在努力？这就是你要成为的人吗？你觉得你能够帮到某个人，救到某个人，能够挽回某件事，
探寻到什么真相。为了任何能自洽的正义目标，不惜跨越规则，就为了完成自我感动。要是说践踏规则这事儿，任何人在您老面前那都是班门弄斧。你看错我了，我从来没有践踏过规则，恰恰相反，我在建立秩序。只有在秩序之下，才能振兴这个行业，才能帮到很多人，救下很多人。那我就有点没搞明白了，就这丰功伟业的还不够您忙活，天天还有闲工夫在这顾县瞧瞧厅。是他一直在针对我。那现在不止他一个了。你有一个哥哥在向阳刑侦支队，没错吧？从王博爱人到韩冰那件事儿，里里外外都是他在办。程序法里好像有什么相关规定，我记得不是太清楚。但是他这么粗心大意，就算外面没人说，内部也得有人管吧？你想怎样？你说过的，你还有选择。张正退选，你交了吧？我哪有资格教主任怎么做呀？多事之秋，大概主任有他自己的考量。我不管你们那些破事儿，韩律师，你这次能够平安无事呢，主要是公安机关找到的关键物证。当然了，肖律师呢也出了很大的力气，还遭遇到了一些危险。是，我知道，所以我真的是非常感激。我就是来找你要回报的。肖律师呢跟我是搭档，你欠他的人情，我来替他跟你讨。没问题，只要我能办得到。左亮遇害那晚，在我抵达现场1小时之前，自他停车的江州银行门口周围2公里内，交通、安防、民防所有的监控录像我都要。肖律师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你要的这些，我不仅没有任何权利调取，相关机构也不可能泄露，这根本办不到。这就是那晚出事的地方吗？那天晚上天太黑，我没什么印象。这离你店门口也就不到100米，只有这一片区域呢是监控盲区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就在其中，而你呢，还在监控画面里。乔律师，你这么说什么意思？你那晚保护过毛毛？是。他跟我说那个小伙子有可能要引诱他吸毒，所以我赶紧让他先走了。不是那会儿，是更早的时候。来，准备好了，15、20、20。来，15、25。15、20、15。15、25。不好意思，收拾一下。快啊！15、20、15。哎呀，小邹，来过来收拾一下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最终你还是不肯放过李良，可能是因为你真的很讨厌毒品，又或者是说你无法容忍有人在你店里搞事情。正当防卫，有可能，反正监控没拍到，没有人知道是不是发生了防卫挑衅。我真的想不通你为什么会这么看我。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当然，你和肖律师的人情我肯定会记得，只是你确定要这么做？尽快找来。
哎，你是不是接到挪车电话了？挪车？没有啊。也对，我才是车主。没事没事。哎，一会儿你要是接到那挪车电话，你不用管，我的车被套牌了，好像就你开那辆，我非逮着这孙子不可。哎，你别冲动啊，你找着之后打122报警。妹妹，刚才是你给我打的电话吧？我打的。那孙子的车呢？套着牌那个。没车也没套牌，我打电话就为了把你翻过来。站住！又没人埋伏，你心虚什么呀？哼，你这姑娘真逗，是不是中午吃水果吃多了齁着了啊？哎呦，法院的，是不是可以协助一下我们的工作啊？您这是刑事审判庭的大姐，刑事，我怎么协助你？你怎么帮你那个好基友呢？给我们也招风抓个药呗。哟，我这儿今天可比所里热闹。不是因为免单，因为我辣酱吃完了。保证供应。我第一次感觉到被人威胁有多么恶心。邝北平，你怎么知道？尽管我想不出来还有谁能够威胁到你，但只要有，你8、9成都会去找乔律师。现在跑到我这儿来生闷气，那只能说明。你怕告诉他之后，让他替你担心吧。总之呢，我是非常非常的生气。说来也巧，今天也有人威胁我，还是借你的人情。乔律师吗？他为什么要威胁你？乔二良，乔二良，你给我出来！尊重一下人家嘛。你能不能在乎一下人家窝尿的人的感受啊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那能怎么办呀？去邹亮家里头翻个底儿调，找金条。如果真的是有这段录音的话，那将是扳倒邝北平的决定性证据。你现在要搞清楚，你到底是要扳倒邝北平，还是查清邹亮的死因，还是找出朱红的下落？这俩其实是一件事啊。不是朱红的下落首当其冲，这才是我们的工作。如果你说严培旭那笔银行的贷款流向可能和朱红有关，这我认。但是邝北平和邹亮之间到底有什么可能和朱红没有直接关联？如果这个线索查不下去，就别跟进其他线索了，你越界了。照你这么说，我俩都不是第一次越界。是我们都不是第一次越界，但是你之前说过相对公平，我们之前一直在追寻的是这个相对公平，不是像现在这样连底线都放弃。不是肖律师，我是不管你为了什么，如果遇到阻碍就寻求非法手段，那你找韩律师干嘛？找邝美平不是更好吗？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，你认定的黑的也能洗白，不可能也能实现。可是你当法律不存在吗？我真的崇拜过你。看来到此为止了。我以为你是不会变的。喂，美女，大姐，江湖救急。金爷。对，江湖救急。怎么了？你们俩怎么会在这儿？我这被他听官方的回答，官方的。我俩偶遇，他非说要请我吃什么
海鲜喝气泡水，说这儿的海鲜特新鲜，你们坐啊，一起吃点。这个气泡水海鲜都不长肉。这户外景观大卡座，除了物美价廉，还有什么别的妙处？你们俩上回找完我之后，派几个兄弟在这儿蹲了一段时间，发现这个宗飞的主业就是专门低价收购境外赌博公司的债权。当然，仅限欠债的在金港之内，把这些债权收回来，大家钱一分，就有点像那个不良资产处置。对，有点那个不良资产处置那意思啊。那你俩在这蹲谁呢？这么回事儿。这最近啊，这外城的码头啊，人人皆知，有一个搞海运的老梁在网上玩百家乐，欠了大几百万，4艘船，一个厂房，都抵进去了。不出意外，这笔单肯定是宗飞来抄底。我这么问吧，这位方法官为什么会和你在这儿呢？这姑娘，法官大人非得问我在哪片替你找宗飞，我说西滨港啊。他说这宗飞最应该出现在什么地方？我说船厂啊。然后他就买了这些东西，那我就吃呗。所以你认定宗飞肯定会来这儿？关键是这笔账的数太大了，而且这外城码头这本身就是他地盘，他应该会亲自来收这笔账。我猜测啊，你们明断。逻辑缜密，果然是聪明绝顶。我是赵新成，正在除暴安良，出了副本就回电，不回就是捐躯了。现在有一个非常严峻的问题摆在我们面前，你们谁认识宗飞吗？或者说谁知道他长什么样？那就算他来给我们上菜，认不出来也没用啊。为什么跟着我？你们搞清楚谁在威胁谁。干什么呢？别往那边看，穿花衬衣、小矮个儿、领头那个，他跟贩毒的有关联。之前就是他用刀威胁肖律师来的。有熟人这事儿，什么？这船厂码头一般都有3、5伙人，余杭没准儿也有6家主理。可这摇头丸、托拉斯，这肯定是只能1伙人，要不然非得打出狗头来不可。这家伙要是跟贩毒的有关系，那肯定跟宗飞是一道的。那你自己能搞定吗？拜托，不是所有的光头都是超人好吗？我能对付2个，你们俩怎么样？那还能怎么样啊？报警啊！报警？说什么？人家又没打又没杀他。肯定是非法催收啊！这么多人，要不然就使用暴力手段，要不然就以暴力手段相威胁。你相信老梁会在公安面前承认自己欠赌债的事儿吗？怎么还不报警？说好的底线呢？首先，我们要搞清楚我们来这儿干嘛。如果宗飞没有出现，我们就报警了，会不会打草惊蛇？别干了！老板娘，老什么老板娘？别干了！就跟着他们，你们在这盯着那帮马仔，要是什么情况的话，给我打电话，我可不想被全后包夹。我跟你一块儿去。
我这就3个人，这一群呢，你好歹假仗一下。这事没得商量，我不会让你一个人去的，你走我后面啊。哎，那我，哎，哎，有你们这么跟踪的吗？大大方方的不行吗？就你们这样，分分钟能被人发现。我先过去探探虚实。如果情况不妙，立刻报警。阿贝，阿贝，哎，怎样？你管我谁呢？宗飞在哪儿？我要见他。有一个什么事？他卖的货把我一哥们儿给抽死了，你说什么事儿？快点，让他进来。他会不会有什么情况啊？让他成了，肯定有情况啊。那咱报警吧。从判决结果来看，没什么问题啊。朱红并没有死。
是不太妙啊。记清楚，就他俩人，绝对不能做的。俩律师一个法院的，你们仨不好好打官司，跑这儿来干嘛来了？你看什么了？没什么，随便看看。雷哥说了，有两人看着他新娘的，其余人都过去。是谁啊？穿西装打领带的，房屋中间。哟，还别个徽章。飞哥，宗飞。虽然我不认识。你不认识？来我这儿买东西的，我大部分都不认识。哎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不知道，连交钱那老头叫啥名我都不知道，更别提他了。什么交钱的老头啊？长什么样？就长那样呗，老头还能啥样啊？这手上有个……闭嘴！飞哥，不是这仨人怎么办呢？你看我的，我意思是说，屋里这人可都遭苍蝇了。你要把他们仨换个地方接着问。这人也是顾客介绍过来的，房东也是卖我面子，现在翘了，得帮人收拾收拾。飞哥，老丫挺，跟他说了这玩意儿不能注射。飞哥，这东西吧，平时卖的不便宜，今儿就请3位免费的爽一把，不是诚心要坑你们，大家互相有个前置，省得你们出去以后乱说。来，你要扎扎我。哼。臭娘们，你他妈让我沾上毒品了！哎，救飞哥！飞哥！哎呀，把他们给我宰了，赶紧追！追！哎，别走！都别动！梁哥，别闹了啊！再有你这么搅和下去，我这行动报告没法写了。知道是法院的还这么嚣张，就是欠收拾。现在这个事儿会怎么样，还不大好说。总之，和你妹妹以及她事务所其他律师有关的案子，你都先回避一下。是。别想太多了。哎，新成，怎么了？啊？肖真怎么了？嘿，我今天算是见着狠人了。跟你比，谁都算得上狼面。是，我就看着那帮人刚从窝里出来，我刚要给你打电话，
就把我给摁那儿了。要不是有法院的同志在场，我就等着宗飞把你剁成了肉酱再说。你敢？哼！不是故意劫你的增援啊，盯了1个多月了，局面都在掌控之中。秦毅这家伙好不容易走上正道，我就怕他这一着急给你帮忙，再干出什么出格的事儿来。干什么呀？朱红是属于毒品注射过量的。我哪知道？但至少看上去不像是被淹死的，只能等着晚上老何加班赶出验尸报告了。我那同学邹亮啊，据说呢也是死于毒品中毒。我刚刚听他们说，在朱红的尸体旁边有那种白色晶体状的东西，说那个东西只能吸食不能注射。那个东西跟邹亮的那个是同一种的。那东西叫灰碱，也叫冰糖，还有很多其他乱七八糟的名字，是冰毒里边的特调，药性极强，只能拿来喝。要是注射的话，正常剂量1半不到就能致死了。那这种特调毒品啊，每一批生产出来的时候，它的成分配比，那会不会有误差？我是说啊，邹亮注射的毒品和朱红注射的毒品，有没有可能通过毒物鉴定，去识别出是不是同一批灰碱？有这种可能吧？哼，这东西又不是麦当劳，它总不能标准化生产吧？如果他们体内毒品的成分是相同的话，那么他们很有可能就是同一个人给害死的。而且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那人是谁。你带着佳佳进去。爸，进去吧，放心。我找到朱红了，他死了。我想你应该不会意外。死人不能说话，但是朱红的身边还有很多能说话的活人，就比如他落脚的那地方的那个女房东，还有给他提供毒品的宗飞，他们俩都见过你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死咬着不放？那家伙打我的女儿，打孩子，赌博吸毒，这个家被他毁得七零八落。不管有没有人推一把，他迟早都是死。为什么这种人的一条烂命可以让你不惜毁掉我们一家祖孙3代？朱红不是我的当事人，他这条命到底什么价值，我不想评判。也许在你看来，他死了，对于你女儿还是你的孙子都是最好的结果。但是，如果你真的这么做，就极有可能让2个不该死的人把自己的命给搭进去。你是说那2个讨债的人？他们一样不是什么好人。法律上没有说过不是好人就应该去死。还有邹亮，他注射的毒品，跟朱红注射的毒品，很有可能是同一种。
公安迟早会通过毒物检测完成比对，这是迟早的事儿。我没想要害死他。那个叫什么碱？灰碱。宗飞只是说那东西劲儿大，他也告诉你们，那个东西只能吸食，注射会死人的。你是怎么搭上邹亮的呀？虽说他是我研究的同学，我很早就认识他。小时候开家长会，会会都能见到他。你根本就不认识他。他是你之前在兵团的老战友邝北平给买通了。就是我认识的。北平跟这事儿没关系，我跟他不常联系。真的是好战友。那行，我问下一个问题：你是怎么跟宗飞这样的人认识的呢？在西平港那边钓鱼的时候认识的，盘谈起来，他们家也是从北边迁过来的。我在兵团那会儿，他爸和他三叔就在后山的林场。那你就敢这么信任他？因为我没得选。爸，是我。朱红，你在哪儿？关廷湾这边，他们要弄死我，还不上钱，他们肯定饶不了我。啊，我得找地方躲一躲。你说，如果他没有死里逃生，那不是正好解决了所有的问题？可是我没想到，他居然有脸来找我。找你干什么？让我帮他。帮他什么？找死！朱红，爸，朱红，那两个人要是真想杀你，你可以直接报警啊！警察抓了他们，你还怕什么呢？那俩就是催账的，警察抓他们没用。债主还可以找别人来催账，万一碰到比那俩更狠的，我就死定了。啊！我这次死里逃生，那笼子门撞开。你在外头吃喝嫖赌的烂账，你自己想办法解决，不要再给我女儿和佳佳找麻烦。爸，我想过了。这次我没死，干脆就假装我死在关廷湾了。你找个地方让我藏一藏，等过了这风头，我再想办法。啊！往哪藏啊？你一个大活人，你让我把你往哪藏啊？哎呀，爸，我求你了，你帮帮我呀！你帮帮我就等于帮研究孩子呀，爸。宗飞甚至都不知道朱红的身份，他凭什么帮你呢？因为钱。那笔抵押贷款，我一定会去查那笔贷款的资金流向的。你既然已经把钱还给了宗飞，你就不可能再拿去还账。不光是那笔贷款，为了安置那小子，我赎回了理财，还提前对付了国债。因为这个，你要杀了邹亮，他讹我。邝北平已经买通他，做了假的对账单据了。他讹你什么？
我不知道他从哪儿打听着是宗飞安置的朱红。他经常在宗飞那儿买毒品，花了很多钱，让我给他报销，或者单独给他从宗飞那儿买。他之前在宗飞那儿买的都是注射用的冰毒，不是这种经过调和过的烈性毒品。你不会不知道，而且宗飞肯定告诉过你。你还把这个东西给他，就是想让他通过注射把自己毒死，对不对？你那个同学不仅坑了你，又讹诈我，自己还吸毒。这3点，大凡他不沾一样，都不会死。你错了，他没有坑我，不然我怎么可能会查到这一步啊？还有，我想知道，你让宗飞收留了朱红那么长时间，应该是不想让他死，可是为什么突然又把慧坚给了他？因为我养不起他。爸，你给他钱了吗？之前为了安置你，我已经把所有积蓄都搭进去了。这2个多月你又吸毒，我又搭了7万多块，这不是长久之计啊！爸，我求求你啊，你别抱着你那棺材本了吧？啊，我每天在这活活的你，我坐牢了吧？我找我老婆去，我给我老婆一个惊喜，我告诉她我还活着妈呀！我不想让他再去祸害我女儿和佳佳。何必呢？你走的每一步都是错的。你为什么要来找我说这些？如果你认定这些事是我干的，而公安又找到了朱红的尸体了，你就不怕我逃跑吗？公安要采取措施，需要证据，要有手续。你想跑是跑不掉的。这1半天的功夫，如果你可以把家里的事情安排好，我劝你去自首。这是个法定量刑情节。当然了，如果严秋可以陪着你一起去，这种陪手送手，效果会更好。你说我每一步都走错了，如果换做你，你能怎么办？我不知道。我应该一开始就会跟严秋还有孩子说出真相。真相？如果我把这些告诉他们，不是他们不能接受，而是你没有勇气把真相给到他们。薛律师，听说王博、雷小坤那个案子被黑人的尸体找到了，不是他们直接杀害的。哦，那还是遇害，怎么死的？我刚得到消息，德治所的张正退选了。那妥了，这回没人能跟主任竞争了。是啊。别美了，要变天了。什么意思啊？按说只要是主任参选，张正哪怕只是个陪跑的，这种姿态他也要硬撑到底。现在他主动退选，如果不是他打算遁入空门的话，那就是咱们的主任这边要出事儿喽。主任要出事儿？张正退选，是为了主动避嫌。他是怕有人戳着他的脊梁骨，说他趁人之危，而且2个最受关注的参选人，如果其中一个人出了什么事儿，那么其他人就会拿着放大镜去查另外一个人，以退为进。几年之后，这个位置还是他的。更何况，主任要是真的倒了，
金富还怎么跟得知郑恒？你刚才急匆匆的从西滨港去哪儿了？我去见了趟严培旭。见他干嘛？赵英成不是说派人监控他吗？已经派了。我就想过去跟他当面对质，看看能不能套出来邝北平在这件事情里边都做了些什么。那诓出话来了吗？没有。他嘴严得很，自己都扛下来了。这点你应该能想到吧？总归得试试吧。首先呢，现在公安机关有了充分的证据能定他，就算是我过去给他提个醒，他也有时间安排一下家里的事儿，没准能自首呢。你这好心是对他还是对他闺女啊？什么意思啊你？你瞪我干嘛？就你那点情史，堂姐都告诉我了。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有那么严重吗？这个问题？紧张。虽说你不会是这个案子的代理律师，但还是希望能在北京见着你。我替被告人和他们的家属，还有邹亮谢谢你。祝你能顺利通过听证。嗨，无所谓了。干嘛还这么愁眉苦脸的呀？不是因为投诉和听证，这么说吧，现在有一个很关键的物证能够揪出幕后的操纵者，而且邹亮把这个东西曾经在他的外遇对象的面前展示过，可如今呢，谁都不知道在哪儿。我就一直在想，看看能不能有什么借口去他的家里头。也不一定在他家吧。怎么说？就南京那事儿，他也是有一些东西不方便藏在家里，或者交给别人代管。你猜怎么着？那哥们儿愣找了一辆不在自己名下的车，把它当成了移动保险箱。哼。拜你和肖律师找到朱红所赐，甭管王博、雷晓坤最后是不是被认定为故意杀人，这结果都是未遂，死刑复核大有希望。我还听说朱红的老丈人也给卷进来了，啊，指不定最后会把谁供出来的。你这算是双喜临门吧？你瞎扔什么？双喜临门可还行？大半夜的，给我拜年来了。邝北平处境不妙，可人还在呢。你和张正后面有什么打算？我是我，他是他，我俩肯定想的不一样啊。张正退选就是笃定你能干掉邝北平。邝北平要是没了，这盘点心就是你跟张正分，占少吃多的事儿，你该问他呀。等这一切尘埃落定了，你要不要考虑来我这儿啊？你明白的。干掉邝北平，金副所就是你的；要干不掉，好好想想你该去哪儿。哎喂，小赵，怎么了？
你今天跟严培旭说什么了？我跟他出什么事儿了？你现在在哪儿？我在家呢。是你现在自己来支队，还是要我们过去拘传你？怎么样？没事吧？严培旭昨天晚上独自外出，出车祸，死了。就朱红那老丈人，是意外还是？海港支队的人呢，一直都在监视他。昨天晚上也有人跟着。他走到环线路入口的时候，谁也没明白他想干什么，突然就横穿主路，被后面一辆高速行驶的货运卡车被卷进去了。畏罪自杀？应该是吧。虽然没留下遗书，但是在家里头留了一张意外身故的保险。受益人是他的外孙。哎。也算是了后事了。写遗书显得太像是自杀，保险公司很有可能拒赔。现在看起来更像是意外，没准还能给外孙留笔钱。保险单都留好了，看来是担心事发之后保险公司不会主动寻找受益人。我这高配的按摩椅舒服吧？你刚说什么？说这按摩椅舒服啊？不是，保险公司怎么着？我是说啊，这保单要是没有交到受益人手上，受益人有可能压根儿不知道这件事情，保险公司才不可能主动好心去找受益人赔付呢。那照你这么说的话，那邹亮不也一样吗？任何生前跟他有往来的机构，不管是委托关系还是雇佣关系，一来无从得知他的死讯，二来就算知道了，也可以装傻，是不会主动去找邹亮的家属进行结算的，对吧？也许是吧。你什么意思？那哥们儿愣找了一辆不在自己名下的车，把它当成了移动保险箱。金港银行的约我到江州银行见面，几个意思啊？啊？准备跳槽啊？开车。你是怎么找到录音笔的？如果邹亮生前曾在金港银行以外的金融机构设立账户，他的死讯，其他银行是无从知晓的。就算知道了，也不一定有义务去通知家属结算清户。今天我跟薛东去江州银行，发现了邹亮在那儿开设的保管箱。发现了，你们也没有权利打开啊。我们是没有权利，但是在手续齐全的情况下，邹亮的爱人可以。你的这位同学可真行啊，债台高筑都没有卖掉这10几根金条。看看结案之后，能不能把这些再还给陶青。这是什么？古董吗？上学时我见他带过，他说是他爷爷留给他的，应该是有什么纪念意义吧。这东西怎么用啊？直接就能听吗？你别告诉我，这个是锡纸包装的巧克力，哇，十足震惊哎！你们是刚抢银行了吗？放下，那是物证。这个录音笔是用储存卡的吗？在这儿呢，可以用读卡器。
戴上手套。你手是湿的，不会电池漏液了吧？你这位同学可真行啊！这不过损坏录音的文件吧？不好说，电池漏液的主要成分呢是氢氧化钾，有腐蚀性的。试试看吧。即便是偶有犯禁呢，那也不是非要一棍子打死。其实我不说，我想您可能都已经知道了。这次审计，我们内部可能遇到一些问题，然后可能会牵扯到一些。你别暂停啊！没暂停啊。这储存卡不会坏了吧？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？还能修复吗？这谁知道？还是不行。要不然，咱们先把这个交给公安吧，也许他们有技术能修复呢。但如果是硬件损坏的话，我估计也是。这怎么搞啊？交给公安听他们两个人聊天的开场白吗？那现在咱没听着后边的内容，也不知道有没有邝北平违法的证据啊。没有违法，邹亮会平白无故做一个假的银行单据给我啊。我知道你的推断有道理，但是咱们现在需要证据。这是最有力的证据了。如果现在这个证据没有，我拿什么去扳倒邝北平啊？说句不合适的，如果严培旭没死的话，也许公安还能从他嘴里问出些什么。毕竟他们有执法权，也有专业的审讯技巧。还有个办法。乔律师，这不可能。怎么不可能？先不说我哥在这件事情里是不是应该回避，案件是海港的，我们找向阳支队帮忙算怎么回事？如果把这个东西交到海港，我就不可能再知道事情的进展。对，除了那个赵新成，再把我拘传回去做笔录。你先冷静一下，我们可以看看有没有其他的角度或切入点。我办法已经给过了呀，只要你哥愿意利用向阳支队的资源。不是，这不现实啊！肖律师，我们已经走到这一步了，我已经在律协见过邝北平了。他暗示肖闯在案件承办上没有遵循回避原则，支队那边领导已经找他谈过话了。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呢？我告诉你又能怎样？你帮得了他吗？你会不会猜疑我？对不起啊，我不知道，也牵连到你的家人了。即便没有肖闯的事情，我也不可能答应你的。有些事情是底线，乔律师。你不是那样的人，可一旦越过这条底线，你就变了。人都是会变的，对吧？喂，肖律师，听说你在西滨港遇险，还好吧？没什么事儿，谢谢邝教授关心。你们这些年轻律师啊，做事儿还是要谨慎点。肖少廷有时候不管不顾，
他的那些行为既危险，又不一定合法。您什么意思？私自调取有可能作为证据使用的被害人衣物，这类事情，我建议你以后尽量少掺杂其中。您消息可是够灵通的呀。不过我们这个物证呢，好像对您不太有利。是吗？那就让乔耀庭交给公安机关好了。您打电话给我，应该不会是想让我督促他吧？我有我的条件。你说。为什么要选在这个地方？人多的地方，我怕您不放心；没人的地方，我不放心。这么谨慎啊，邝教授。总得吃一堑长一智吧。哎，够你买很多新的手机。我那3个条件呢？让我先听一听录音。你找我有事啊？啊，是，教授，我知道您这次来是协助我们做内部审计的。剩下的你回去慢慢听吧。我怎么知道有没有备份？该我验货了吧？他应该是通知邝北平了。你真的觉得替他做眼线，有一天他就能光明正大的认下你这个女儿了？你们怎么知道？从你来所里应聘那天，我们就知道。 100万现金，还有让你成为金副总、移民合伙人协议书，还附有一个事务所合伙人的决议。但你这个协议上的签名，我怎么知道是不是真的？而且，我好像没有看到薛律师的签字啊。薛东和乔少廷有故。 这件事情暂时不要让他知道的好。再说，我和付超还有刘浩天都已经签字了，已经是合伙人的绝对多数了，协议是有效的。知道为什么我只问你要了100万吗？不是我炫富，其实你可以多要一些。因为我觉得这个数额呢，应该不至于让你记恨我，而且我拎得动。 姑且相信你这份协议是真的。最后一个条件怎么兑现啊？你是说肖闯吧？他真的有违法行为吗？当然没有。如果确认他是干净的，领导不会为难这件事情，和我不相干。你猜的没错，我确实做了备份。事实上，你拿到的这个就是备份。 原始载体我留了，万一有一天我不得不交给司法机关，总得有个刑事要件的效力问题。跟您老人家合作呢，我得万分小心，因为据我所知，能和您共事的，要不然是心甘情愿的死忠，要不然就是有把柄在您手里，而我不想成为任何一种。
现在，我好像有把柄在你手里啊。这您宽心，也不是多大的事儿。您想，邹亮不是您杀的，朱红也不是您害的。就算你让邹亮伪造了银行单据，又替他掩盖了渎职行为，但依我看，就算经了关，这些加在一块儿，也顶多判个3、5年嘛。你以为我怕坐牢吗？你如果不怕的话，为什么一定要毁了乔少廷呢？我从来就没打算毁过他。你知道，他是我的学生，我一手把他带出来。他不念这份恩情也就罢了，这些年，他一直就针对我。我只是找个机会提醒他一下而已。你都快给我跪下了，你还端着呢？你就是害怕乔少廷，因为你知道他锲而不舍，总有一天会揭穿你。你担心你的声誉，担心你的地位，你担心这一辈子在这个行业里苦心经营的关系网瞬间毁于一旦。你更害怕坐牢。从法学泰斗到阶下囚，这个落差会让你感觉到耻辱和恐惧。而乔少廷是有可能将这一切变成现实的人。这次，只不过是他运气好。老严也是多此一举，把那个姓邹的小子给要死了。要我说，邹亮的事情你就不该告诉严培旭。你说错了，是老严来找的我。所以严培旭并不知道自己有什么纰漏。是你发现了他的纰漏，加上邹亮有渎职行为，然后就被你抓住了把柄。邹亮，那只是凑巧而已。就算没这个小子，只要我想，乔少廷绝对拿不到银行真实的单据。不管怎么说，严培旭女婿诈死，让你有了可以坑乔少廷的机会。老严的事儿，我不可能不管。我知道你们是兵团战友，我们俩是过命的交集。厂房倒塌了，滚烫的锅炉朝我砸过来，老严扑过来，把我压在身下。我捡了一条命，可是老严的深耳度受伤。对，在你们看来，我虚伪，我阴暗，我让邹亮制造伪证，我变相协助朱红诈死。我一直想把乔少廷驱逐出这个行业，可我不是冷血动物，我有我的为人做事的原则。我有我要保护的人和东西，在金港，我才代表这个行业的规则。我不管你和乔少廷之间有什么恩怨，我也不知道你做了多少亏心事，这些我都不了解。不得不说，我今天确实有一点被你感动了。如果你们没有害死邹亮的话，我们害死了邹亮？开什么玩笑！邹亮、朱红。还有那个王博、雷小坤，他们是什么玩意儿？吸毒的赌棍，涉黑的流氓无赖，他们就像蛀虫一样侵蚀我们这个社会，他们自甘堕落，连粪土都不如，死不足惜。就算是坏人，哪怕是你，也有权利得到公平。黄北平，跟我们回警局聊聊吧。我有什么涉嫌违法犯罪的行为吗？我让邹亮制造伪证，我变相的协助朱红诈死，我一直想把乔少廷驱逐出这个行业。
你别看我，你搜过了，我身上没有窃听设备的。还回来吧。这个钱是你在金港银行取的吧？大笔提现呢是需要预约的。这就是你们想要的公平。没错，相对公平。你猜的没错，他拿那个什么东西在我身上绕了一整圈，幸亏你和赵星辰说懂去了。等等，我有个问题想问他。你怎么知道我拿到了邹亮和你的录音？是，之前他跟我提过，他可能想用这个事儿来要挟我。你就知道邝北平能答应，对吗？在你想好那3个条件之前，那些条件呢，虽然有点贪心，但是并不过分。这条件，动过心吗？傻子才不动心呢，说的时候可爽了。那你为什么要选择帮我呀？动心归动心，总觉得实操起来风险太大了。虽然你跟我一起把邝北平送进去了，可是以后在外面你得罪的人可就多了去了。哎，这个我权衡过，我如果得罪了你，等于也得罪了一票狠人，那肯定扳倒邝北平更划算呀，看起来也更正。我还以为你是念及伙伴情谊呢。你要这么想也行，毕竟曾经我真的挺崇拜你的。王者归来，不知道这个案子是不是得重审啊？在公安给出最终结果之前，我还是以你们的辩护意见作为参考吧。这个案子确实牵扯出很多事情，我们就是盼望法院能够秉承一个公正客观的立场。哎喂，乔律师，我是5万，记得吗？借你钱那个。哦，我记得。我借您的钱不是还没到还款时间吗？啊，没事。你现在哪儿呢？我现在北京呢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啥时候回啊？我今天下午2点的飞机，应该5点多到。得嘞，那机场见啊。这是你第一次来北京出差吗？感觉怎么样？有点冷。还好吧，可能是你不太适应北方的气候。我小的时候就有很多朋友问我，你是不是觉得害怕吗？从那么高的地方往下跳，仙人球长满了刺，伸手就抓，伤口流着血还嘻嘻哈哈的。因为我的身体不会告诉我什么是危险，所以我不会觉得害怕。我以前试着拿刀划自己，一刀下去没什么感觉，我就再划一刀，等血凝固了，就再划一刀，血越流越多，我开始觉得自己的手指慢慢的发冷，我才意识到对我而言，冷才是危险的信号。在害怕什么？薛东一开始找到我，开出条件让我去德士所帮你，但是我不知道这后边还有张主任。这算不上一个恶毒的阴谋，就算有个人利益掺杂在里面，但发心是好的。再说了，这事儿已经过去了。一直到最后，我都站在你这一边。
是我自己的选择。我知道。只是我不知道自己选错了没有。你为什么会这么想呢？铲除了邝北平，在京港这个行业从此就是金福和德智的天下。换句话说，也就是你的那2个校友的天下。这个局面有我一开始就知道的，也有我没看透的。乔律师一开始是都不知道的，还是全知道？我当时并没想那么多，但是你说的没错，现在确实是这样的局面。站在行业塔尖上的到底是邝北平还是张正？真的区别有这么大吗？会好一些吧。说句自大的话啊，只要有我在，张正不管怎么说也会收敛一点。和张正不一样，你是个温暖的人。但是乔律师，如果你想要自己牵制他的话，总有一天他也会容不下你的。但他要是敢，我就和你一起干掉他。行了，乔律，咱俩2清。2清了啊！我不跟你借了，你哥们儿替你还了。我哥们儿连本带息。叫什么名字？叫什么名字我还真没问。他长什么样啊？戴个眼镜，挺不招人待见那样的。哦，你说韩冰吧？那他除了替我还钱之外，他还说了什么吗？他还说他和你一样，不喜欢欠人情。哦，对了，你好像真的误会他。走了。别提了，这多危险啊！到处都是车。你这什么情况啊？幸亏你劝我悬崖勒马，这韩律师呢又有那么一点讲究。所以你的车赎回来了。但是现在有个涉及到命运抉择的问题需要选择。自己箱子你不拿了吗？